所以呢，你说那我有没有褻瀆聖靈？我告诉你，一个褻瀆聖靈的人，是他不会觉悟到他褻瀆聖靈。因为褻瀆聖靈的人，就把自己当作很尊贵，把聖靈当作很卑贱，他才去褻瀆他嘛。那么你一方面敬拜上帝，一方面听上帝的道，一方面又明白圣经的教训，你怎么可能褻瀆聖靈？所以如果你说我怕褻瀆聖靈，就证明你没有褻瀆聖靈。因为在高楼上面看下去，怕跌死的，因为他的怕，证明他还没有跌，还没有死。因为跌死的不会怕跌死，大家说，所以已经褻瀆聖靈而不得赦免其罪而的灵性死的人，根本不可能觉悟到他会怕褻瀆聖靈。所以一个人还感到惧怕褻瀆聖靈，是证明他没有褻瀆聖靈。这样你就可以很安稳的在主的面前求出赦免你的愚昧，赦免你的蒙蔽，使你可以平安的在上帝面前过生活。所以呢，一个怕死的人，他证明还没有死，因为已经死的人不会怕死。一个很担心自己有没有褻瀆聖靈的人，就证明他还没有褻瀆聖靈，因为已经褻瀆聖靈的人是不会为这个罪担忧，也不会自己害怕自己有这个罪。这种惧怕就是一种非常机警的、非常反合性的一种里面的下意识里面的一种这个 reflection 回应，你自己会感到惧怕，表示神还在你的里面给你敬畏上帝的心，所以你们不要害怕，你们也已经褻瀆聖靈了没有？如果你说我一点都不怕，那可能你有。